看得出来，你尽力了。吹过来了，你做了什么？给我力量，你不担心后果吗？哼，好吧。虽说我可以成为你的助力，但将我视作同伴仍是件危险的事情。希望你清楚自己在面对什么。若你不畏惧，便站到我身后吧。
想用我的斗笠遮雨，亏你提得出这种要求。怒风腾天。
见了点阳光就能高兴成这个样子。你最好有要事相求，记得跟紧我。幼稚。
还叫你跟着。呀！风起，毫无自知之明。我来。是星辰与深渊，欢迎来到冒险家协会。感谢你完成了今天的委托，这是给你的奖励。寒暄就免了吧，没话找话的样子也太沃风腾天。